就先来看最新的民调，这个在误差范围内咯。哦，当然每天的民调起起伏伏啦，大家还是要保持警戒心。这是美丽岛电子报的民调，每天都有。那今天是87波的民调哈，你就看到赖萧佩35.1，比昨天减了2.7%，是三组当中哈减最多的。侯康佩32.5，减了0.1%，柯银佩17%，减了0.3%。看到柯银佩哈都稳定的在这个20%以下，那侯康佩是站稳了30%，那赖萧佩呢一度最高到了40%，对不对？但是又跌回来。但是你看到这是目前为止好像美丽岛电子报民调差距最近的哈，只差了2.6%。那沈富雄说侯友宜赶快要把气势拉上来，特别是中彰投以北，像国民党以前优势的时候呢，该赢的都赢你就过了。现在还有讨论啊，什么北票南送啊，当然是北票补南部的这个不足等等。那赵浩康说呢，国民党12月10号内参民调，侯康跟赖萧只差1%，20到29岁几乎是打平。那虽然两组都不算好了，相较之下，柯文哲在年轻人还是挺强的哈，50%，但至少蓝绿两阵营是拉平啦，是有得拼啊。好，来我们把这个民调的细节调给大家看一下，把那个图丢出来，导播啊。第一个是民调的曲线图，大家看到啊，当这个绿的就是赖萧的这个部分起起伏伏啦哈，最高的有到40%，你看到现在掉下来35.1%嘛，那从曲线图就会特别有感，有没有？很近很近咯哈，在这一天是更近，非常的近啊，这是误差范围之内。如果说明天要投票的话，哎，还真的是鹿死谁手很难讲。但是这个柯文哲的部分现在确定，自从蓝白河破局之后，就一直稳定的在20%以下，这是一个哈。来，我们再调出来还有一些细节。就说明年总统是不是应该要换党做，对我们未来国家4年发展会比较好呢？希望民进党继续做的还是有32.2%，希望换成国民党做29%哦。但是你看到大概也就是3.2%左右。那希望民众党做的是15%。那如果说明年要政党轮替，应该投给在野党民调最高的吗？你认不认同呢？不认同的48.6%，还是很高哦。认同的37.8%啊，这都是关键的问题，我们丢出来给大家看。好，还有一个细节哈，我们把地域调出来，在这一波来看，它的民调时间是12月7号嘛哈，12月好，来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它这个在地域的部分有没有赖清德的支持哈，在新北市32.8%，那侯友宜是新北市的市长嘛哈。但是你看到在这个民调里面只有21.9%，然后基宜花东澎湖金马啊，赖清德支持度有43.4%，那侯友宜呢只有8.6%，柯文哲还有17.1%啊，当然没有明确回答的有30.9%。这些细节让大家觉得好像是不是有点猫腻，还是有点不太符合大家的认知哦。当这个看民调的方法很多。不，你这一题是最不希望看到谁当选哦，最不希望、啊。对对对对，哎呦哎呦，吓死人了！你弄错了，你弄错了。好好好，拍谁拍谁？那我们的团队搞错了哦，那还好。最不希望看那这样就比较符合大家的认知。哎，对对对对对对。因为大家没有看到这个故事被挡到，对，弄错了，谢谢。所以那这样的话就对了，就应该是符合、哦。那也就是说呢。但是在这个新北市的部分，好像国民党侯友宜也没有占到太多的便宜，是不是？我侯友宜，我先看一下。侯友宜最不可思议的是新北市啊，对，侯友宜是32.7%，那赖清德是34.5%啊，这个其实不合理，是不是？然后台北市更离谱，台北市侯友宜29.5%，然后赖清德是38%，不过你看到这个哈，你应该感到高兴啊，表示你后面还有机会，因为他不没有理由新北台北选这样。前两天国民党说内参民调在台北市是赢的嘛？我不知道，反正美丽岛今天的民调，你用的这个民调，对，他我美丽岛我是每天都看，那侯友宜新北台北一直都是输的，这个有点诡异。可是呢，赖清德在南部也没有想象中的大赢，对，比如说云嘉南啊，云嘉南赖清德是39.6%，那侯友宜是25.3%，对，事实上他也只有赢14%，所以这次就是说
其实赖清德南部没有大赢，我是可以理解的，因为台南已经搞成那个样子了嘛，对不对？而且谢龙介上次43-48，嗯，对黄伟哲啊，表示台南已经有很多不满了啊。那所以赖清德事实上，我认为他顶多就是高屏有机会冲高了。可是高屏呢，就因为陈其迈比较强嘛啊，那高屏是41.7-31.3。这样领先幅度也不大哦，因为你要知道蔡英文哦，蔡英文2020在台南拿到67%。对，这个亮哥民调专家哈，亮哥真的是看的这个比较细哈，谢更正我们的一些这个谬误。但是你看到哈，这个没有明确回答，到目前为止可能还没有明确表态。因为你这一题是问最不喜欢，对，最不喜欢本来就有很多人不想答。哦，不想答。对啊，因为得罪人啊，何必？哦，也不想太早暴露。一般人家不会看这一题否定提问，因为。本来最不喜欢的当然就是赖清德最高嘛，可是赖清德又不是说要他要超过60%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不喜欢他的32.8，这也无所谓啊。那到目前为止哈，他已经是在我们看到总民调的部分，在曲线图已经是这个正负误差范围内啊。这意味着什么啊？这个接近真实的状况吗？啊，还会不会再拉大呢？好，所以亮哥你怎么看啊？2.6%的差距。我认为。这个对侯，我觉得其实最大的变化是赖那个柯文哲的年轻票散掉了。我跟你讲啊，这个柯文哲在这一次的民调里面，20-29岁只有31.6，然后30-39岁33.3，那侯友宜他20-29岁已经跳上来了。他是25.7哦，而且还赢了赖清德啊，赖清德才23.7啊，可是侯友宜的30-39岁还要加油啊，他只有18，那我觉得他今天提出那个课后照顾，这真的是打中了这一群人，而且我问了一些朋友，他们说这一个比买房还要直接，嗯，对对，超有感，超有感的，对，而且真的就是。真的就是切合人家实际需要，而且需要的钱也不大，就是说想做这个政策的人真的很聪明的，就是就刚好就是下课之后到7点那段时间，那段哈就是新手爸妈最焦虑的时刻，对对对对对，因为自己刚下班堵在这个路上，你知道吗？那通常大概就是这个新手爸妈大概就是28-35岁，对对对，通常就是这样，所以刚好是这一群人，那所以我今天看到他那个证件，我说哎呦。有他的团队有这么聪明的人啊！我们刚刚我在另外一个节目，全所有的来宾都说这个政策好啊。对，可是今天我们看到另一头哦，这个在网上也被黑得很厉害啊，就讲说什么多少钱啊，可以执行吗？只会说而已，只会嘴。我跟你讲啊，他非常有弹性，他说他甚至可以让人家来兼职，对，找年轻人来做兼职，只要有民间机构愿意做这样的。这个就有点就是说他不是职业的了，对，可是他就来负责这件事，因为你大概只要课后在那边帮人家一个半小时就可以了，对，而且这好像是他并不需要保姆资格啊，候选人，我说这个领导人第一次关注到这个这个空白地带，过去是没有人提出来，我跟你讲啊，但是是非常直接的，我跟你讲这种黑人家的是没有用的啦，比如说侯友宜提那个555啊，那你当然可以去讲极端值嘛，你可以说啊，你这个就是那个年轻人就来买房了，那头期不用付，到了第六年，他如果贷1500万，你第六年就要付6万，那他刚好就倒掉这样。你都讲这种极端值没有意义了，你以为年轻人都是笨蛋是不是？年轻人会贷满1500吗？人家也会量力而为嘛，他搞不好只贷800，对不对？那可是他人家心里有个预期，就是说我现在买了房子，有恒产才有恒心呐。像小弟第一个房子也买在中和啊，对，大家听到你20几岁都买，你知道，就是眼睛瞪得好大。我28岁买的，可是要勇气啊！我跟我老婆一起买的，可是我的意思说，我们也是这样不断换嘛，啊，可是你买了之后，你就会努力存钱，这本来就是，确实，就是人开始有比较务实的财务计划，啊，你如果永远这一步你都不愿意踏，啊，只会骂别人。你到时候什么都执行不出来了，因为我跟你讲啊，年轻人买房本来就非常难的事情啊，那就是说你要帮人家到什么程度嘛，那他提出来的就是说你也不能让政府的财政负担过大，所以他提出来的就是说，投期款你不要付，
五年，那看政府要用什么方式补贴银行嘛，那帮你减息嘛，那可是你必须承诺十年内不能卖，对，怕炒房嘛，啊，那重点就在于第六年开始，你这个钱如何还得出来嘛，对，就是这样嘛，啊，那这我是觉得。你只要有那个受众的10%啊，真的可以享受到这个政策，你政策就算成功了啦。对，但是年轻人买房哦，包括这个课后照顾啊，甚至包括之前的那个看护的那些东西哦，大家都觉得非常的有感。但为什么到此刻为止，好像这个侯友宜在你刚刚讲这个30岁的这个族群，好像还是翻不起来，为什么？我觉得他才刚开始。哦，刚开始。他。事实上，我刚刚连续讲了两个政策，都是这个年龄层的，就是20到40。我觉得他们两个已经隐隐约约有一个分工了，就是政策由侯友宜来宣布。嗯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对，国防外交也是他啦，五五也是他啦，然后这个课后照顾也是他，然后赵少康去攻坚呐，哦，比如说去校园啊，去贺龙的节目啦，然后就去攻击对手啦。我觉得他们两个已经隐约有这样的分工了啊，那所以要搞新闻的，要搞议题吵架的，就看赵少康。我们旁边有张图来放出来好不好？我觉得这个图大家还蛮有感觉的啊，3好2坏1出局，哎，真的超贴切的两个。还有另外一张，神来之笔啊。那个观音说要投给观音纸啊，不是，但这个因为它有那个隐含的意味嘛，二坏对不对？一出局，我知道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个真的神来一笔，各式各样的梗图，这个超有感。哦，昨天为了那个抽号码，有一大堆梗图啊，一大堆梗。对对。那因为侯友宜是那个李丽珍去抽嘛，那三个人拍出来就说这个最漂亮。对啊，颜值很重要，尤其是坏啊出局，你知道，虽然是棒球梗，但是对照现在的这个情况，哎，大家觉得哇，真的是有打中哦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2-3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。那你知道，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1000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